立即将迈入30周年，为此电视台更推出复仇大戏天道接档一家团圆，26日也正式开镜，当天可以看见不少大咖演员现身，其中包括谢承君以及陈佩琪、王正富等演员，甚至还有许久不见的演员们，卡司一出让不少粉丝都相当期待呢。引人注意的是，在《天之娇女》中饰演连体婴姐妹的林轩宇和曾志熙，当时精湛的演技让观众们纷纷赞叹两人除了真的长得很像之外，演技更是惊为天人。而这次两人再度一起合作演出天道，虽然尚未公布两人在剧中的角色会是什么样的关系，不过林轩宇开镜后则在社群发文开心直呼我们开镜啦，30周年的大戏全新火花，并请粉丝们一同期待。贴文一出也吸引不少观众留言表示，轩宇和志熙真的超可爱，一定会准时收看的啦。